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小韩厨艺。在炎热的夏天，我们要多吃苦瓜，可以清凉解暑，有利于身体健康。那么，很多人都会因为苦瓜苦而不喜欢吃苦瓜。今天呢，就给大家分享苦瓜不一样的新吃法。加3个鸡蛋，不炒不凉拌，吃起来鲜香味美，好吃又有营养。可以当菜，也可以作为主食，一举两得。出锅就连挑食的孩子也爱吃。做法很简单，那我们一起来看看怎么做的吧。首先，准备200克面粉，倒入碗中，加3克酵母，2勺白糖，1勺盐，搅拌均匀。然后少量多次的加入温水，边加边搅拌。最后可以搅拌成这种棉絮状就可以啦。下手揉成面团，揉成面团之后，给它移到面板上，像这样反复的揉搓，多揉一会儿，把面揉光滑。揉成这种不扎手、不扎面板的面团，给它放入碗中，盖上保鲜膜，放在一边醒面15分钟。接下来准备2个苦瓜，用流动水冲洗干净。放菜板上，切掉头和尾，再从中间对半切开，然后用勺子把里面的瓜瓤、瓜子给它掏干净，尤其是这层白色部分，一定要给它刮干净一点，这样苦瓜吃着就不苦啦，口感也会更好。全部处理好之后，把它切成细条，再切成小丁。苦瓜平时最多的就是凉拌，或者是炒着吃，这样吃很多小孩都不喜欢吃。今天的这种做法，小孩都会赞不绝口，可喜欢吃啦，一点也不会挑食。切好，装入碗中，加1勺盐，2勺白糖，搅拌均匀。加白糖可以中和一下苦瓜的口感，吃起来会更加的清脆香甜。搅拌均匀之后，放在一边腌制10分钟，把苦瓜里面的水分腌制出来。跟着锅中加入清水，把它烧开。水开后，放入提前清洗干净的香菇，把香菇焯水2分钟，把香菇煮熟。2分钟的时间，捞出来，放入凉水中过一下凉水。再捞出来，挤干水分，放菜板上，把它切成条，加入香菇，营养更丰富，吃起来口感也会更好。
再切成小丁。最后给它切碎一点，切好装入碗中。跟着准备一把小葱，把它切成葱花，装入碗中。然后准备3个鸡蛋，将它打入碗中。加1勺白醋去腥，搅拌散开。跟着锅烧热，加1勺油。油热之后，把鸡蛋液倒进去，快速翻炒，把它炒成鸡蛋碎。像这样就可以。盛出来，装入碗中。接下来，将腌制好的苦瓜倒入纱布里面，给它包起来，用力挤干里面的水分。装入碗中，加1勺蚝油，1勺香油，1勺五香粉，搅拌均匀。这里面的调味料就根据自己的喜欢来随意添加。朋友们，视频都看到这了，请用您发财的小手给我点个赞，帮忙转发一下吧。您的每一个点赞和留言都是我前进的动力，非常的感谢。15分钟的时间，面就醒发好啦。保鲜膜撕开，里面满满的蜂窝状态，发酵的非常好。然后面板上撒一些干面粉，把面移到面板上，好好的揉一揉，排一排气。再整理成面团，从中间分成2份，把每一份都揉成面团，用手按扁，再用擀面杖把它擀成面片。倒入馅料，整理整理，然后盖上另一张面片，继续整理一下，在边缘处像视频中这样按压，给它折出褶皱，防止露馅。然后用擀面杖稍微轻轻地擀一下。接下来电饼趁预热，倒入1勺油，用刷子均匀地刷开，再把饼胚放进去，表面上也刷上1层油，锁住水分。盖上盖子，小火烙5分钟，把饼烙至金黄熟透。5分钟的时间，给它翻一个面，继续烙3分钟左右就可以。两面都呈金黄色了，用铲子按压可以迅速回弹，说明就已经熟了。给它取出来，放菜板上，改刀切成小块，一会儿更方便食用。非常好吃的苦瓜鸡蛋发面饼就做好啦。切开，苦瓜的清香味就扑鼻而来，闻着非常的香，吃着特别的鲜美，表皮脆脆的感觉，真的是太有食欲了。这样做出来的苦瓜发面饼，就连挑食的孩子也爱吃，皮薄馅大的，吃着很是满足，不用吃饭，就这样也能吃得饱饱的。面呢，是经过发酵的，好吃又容易消化。好啦，今天的视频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啦。如果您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话，
就收藏起来，给我点个关注吧。我是小韩，感谢大家的支持，我们下期视频见，拜拜。